还不错。防水怎么样？好，来准备，一二三。今天刚好趁这个机会哈，给大家带来一个这个小乙应该是吧，啊，就小米家出的全景相机。因为朋友刚刚买了，他没有带包装啊，他就是有个这个绒布袋子哈，这外面是有点类皮革质的哈，然后里面其实我先把机器拿出来，里面是有一点绒布的，所以说它会保护机子的这个两个镜头，还是很薄的一片的。然后有小乙的标志，然后在机器的上方有开机键，还有一个 WiFi 键，然后还有一个录制键。旁边这两个小孔我应该是收音的麦克风，然后前后两组镜头，然后在它的这边侧边是没有东西的，这边侧边是有一个数据接口和 TF 卡的一个卡槽，然后底下呢就是一个四分之一的一个螺口，然后还有两个金属触点，应该是充电用的。然后它随机赠送了一个小的三脚架，这个是挺方便的哈。你看，就这样的一个小的一个桌面三脚架，我们先把它直接挪上去。所以说这样出门携带是非常方便的。如果你要收起来的时候，直接装到这个袋，直接插到口袋里就可以了。要拿出来用，直接打开。你也可以外置一些高的三脚架。然后我们接下来呢，今天也顺便带了经常会用到的这个 Insta360 Nano， 它也是两组镜头，然后这个是给 iPhone 用，然后 Insta 现在也有出一个 Air， 是专门给安卓机子用的，小小的一个球，大家可以去上网关注一下。两组镜头比较起来的话，小乙的这个镜头组会更大一些啊，具体我没有去了解它整个镜头组的这个内构，所以看过去目测过去，这个小乙的这个镜头会更大一些， Insta360 的会更小一些。当时朋友一买到，我就在想说，我回来一定要测试一下这两款到底，画质怎么样。Insta360 的这个很简单，它就直接就插在我们这 iPhone 的机子上，然后它就自动会开机了，那蓝灯就自动开机了。然后我们装了 Insta360 Nano 的这个 App 以后，就可以直接拿着手机直接这样拍，不管是拍照还是录影都可以。之前大家看到我在香港工作的时候，一些 Vlog 里面的一些镜头全部是用那个 Nano 的这个小机器拍的，因为它很方便携带，官方配了一个这个绒布包哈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这两款机器的对比吧。好，我们就这样来试一下，看两台机子就这样摆，然后我们在这个会议室的一个灯光情况下先录一段，我们看一下它的画质哈。然后我都开机录哈。好，开机，这个好，都开机了。 Nano 这台已经在记录了哈，然后小乙的这台也已经在记录了，我们可以看到，这里可以看到啊，现在大家可以走动起来吧，要不然画面里没东西啊，对不对啊，这样大家都看到了。然后这个 Nano 这台其实也可以的哈，也可以看，你看到大家跑起来唱起来，都开机了。这个 Nano 这台已经在记录了哈，然后跑起来唱起来，我们现在用这两台机器，一个是 Insta360 Nano 和一个小乙的全景相机哈，我们一起来录制一下，看我走动的时候的画面，室内的哈。我们现在试一下看，我都一起拿着手机在走环境里走动哈，会有一点走动。然后我们的镜头切一下画面，看一下小乙。360也可以单独拿起来用，这个后面开机完以后，当一次是照相，当两次绿灯闪烁以后，现在就开始录影了。然后要停止录影的时候，当一次就可以停止，这样有时候还挺方便的哈。嘿，
我们现在来试一下户外的他们的表现，我一样的会放大图像给你们看哈。好，好，我们现在一样按照两台机子拍视频的情况下走一圈啊。滑水怎么样？搞定了，可以，好，还不错。滑水怎么样？好，来准备，一二三，嗨，一个晚上跟朋友在星巴克研究那个360小蚁全景相机哈。搞不定，他那个现在还没有自己的制作软件，所以说不知道能不能出得来啊。现在先回去了，外面有点下雨。